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怪女生的文文。在这个租屋比买屋还要多的世代里，其实很多网络上大家都会分享说他们遇到了很多二房东。那其实我自己呢，也是一个蛮多租屋经验的，因为我就是一个南部上来的小孩，然后但是我自己遇到的房东，我自己都觉得挺好的。怪女生呢，也是有在网络上呢甄选一些房东，然后来听他们分享，就是他们遇到二房客的故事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邀请了两位房东来跟我们一起分享，欢迎 Jacky 跟 Doris。Hello， 我是 Jacky。Hello， 我是 Doris。那我们今天就请他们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他们无奈的故事。那我今天有那个问题想要请问你们，就是房客在租屋处养宠物不奇怪，但居然还养鸡跟养小鬼，是谁的呀？啊，是我的。我当初他们来看房子的时候，就是我带他们进去看房间，那本来一切都很正常，因为他们是一对情侣。那女生就负责跟我交涉，那男生就去房间里面就是探头探脑的啊。女生跟我讲完话以后，然后他们两个就进去里面说，哦，这个方位怎么样，这个方位怎么样，这个方位怎么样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还蛮好奇的，就是去问说，哎，你们是在说什么方位啊，或许我可以帮你们一些。对，那他们就说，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就一直隐瞒不说。那直到就是说男生他突然间脱口说，哎，古曼养在这个位置，这放在这个位置好像还可以，这个是西南方，它要放在西南方之类的。我想说，哇，你还要帮宠物的房子挑一个怎么坐北朝南。结果回去了以后，那我就稍微 Google 了一下，然后发现它是就是小鬼啦，就是养小鬼的一种。怕之后会有什么复杂、啊、或是小鬼反噬之类的麻烦，后来我们就没有租给他了。那还有一个故事是，房客缴不出租金就算了，居然还吸毒，而且又赶不走，这也是你的吗？本来是不知道说他吸毒啦，那是因为说，就是毕竟久了以后，他就会散发很奇怪的味道，毒品的味道就是很难令人忍受。然后主要是其他的房客他也有反映说，怎么隔壁他们有闻到奇怪的味道？对，有奇怪的味道，然后他的作息也很不正常。后来就是说，他开始有拖欠租金的状况，欠租金不缴以后，我们就是租约到了嘛，然后就是要进去看，现在人也不见了，然后进去才发现，哇，整个房间很可怕，很可怕。本来那种白白的天花板上面就有一撮那种黑黑的，然后就有很多那种奇奇怪怪的味道。我们消毒消很久，我们还有买檀香啊，用精油啊，去房间里面做各式各样的消毒，都没有办法消掉那个味道。所以你们进去的时候，他已经人不见了。对，就人就不见了。那个租金怎么办？就租金就不然人怎么办？也太衰了吧！然后他就也没有再回来。他就没有，他哪敢回来啊？那你们租给下一个房客之前，你们就要给他先空一阵子，这样啊？我们空了非常的久啊，好可怜哦。对啊，是外籍房东超无奈，飞不过来还遭罪，是 Doris 的吗？对，那是我的一个香港朋友，然后就在那个竹东那个地区买了一间一楼的房子，很漂亮，租给一个单身女子。她是在那个疫情前就发生这个事情了，她已经半年没有消息了。然后我说，不行，你这样的房客会不会已经在里面发生什么事情？没有消息是说房客都没有跟他联络？不是，房东找他也找不到，房客当然不会联络啊。当然没有缴啊。我就说，那我建议你去报警。就一打开，八只猫迎接他，就只有猫没有人的，人躺在那边睡觉。后来有处理啦，就是家人表姐来处理，说他有精神疾病，他离家出走。所以现在房客已经退租了，还是退租很久了，大概一年多了，一年多有了，在疫情前就已经退租，然后要卖，卖到现在，因为疫情关系没办法飞来处理，就搁在那边。所以他就是被吓到，他就觉得我不想要租房子，我直接卖掉给人家，因为我也没办法处理到这样。那还有下一个故事是，房东将房子过户给家人，但是家人却无暇顾房，然后竟然遭房客的敲诈跟威胁。那是我一个好朋友，他的亲哥哥的房子，然后因为侄子平常上班，结果就让这个爸爸呢处理这个房子出租的问题。来了一个女生，大概30多岁，然后签约当天他付了2000块的定金，另外一天呢付押金，结果呢
在约好的那一天当天，那个女生突然间打电话来，哭哭啼啼的，然后就跟那个老房东说啊，不行，我今天不能签约了，因为呢，我今天跟我老公吵架了，然后情绪非常不稳定。那老房东听了就不敢租她了，然后就说那我们还是取消。结果那女孩子就当场呢就发飙了。他又说：“你这房子，你不是房东，你这是违反法律规定，我要去那个就是公务局跟国税局告你，你要赔我一个月的租金16000。”结果后来有去上就是调解，对，后续赔多少钱我不太清楚。Jacky， 我想要问一下，如果你遇到这样的房客，你会怎么样？遇到那样的房客哦，我不大会让他就是走到调解这一步啊。对啊，我大概会好心的听他，把他跟他先生的某些事情好好的讲完，然后请他喝咖啡，然后对。但如果他还是很激动呢？那到时候我可能就会拍桌子翻桌子吧。对啊，情绪管理不好。对啊，你以为只有你一个人情绪管理不佳吗？我也很不错，对。你以为只有你凶吗？我也是。好，然后下一个故事，最后一个故事是说。情侣从5楼打到了1楼，然后房东居然还要去警局帮忙做笔录，这个是 Jacky 的吗？对啊，只有住他第2周，那突然间呢，就是女方打电话给我，不好意思，刚刚打破你们的饮水机，然后不小心弄倒了你们的柜子，让我刚刚跟我男朋友打架，我有报警的，房东你来帮我处理看看是什么状况这样子。到那时候我就赶快赶过去，女生就大概跟我叙述了一下他们打架的经过，从5楼门口这样拉拉扯扯，然后一路打啦啦啦啦啦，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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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1楼，对，然后男生把东西拉了，终于挣脱了，然后就跑了。那我就去警察局，就是去了解一下状况这样子，大概就是女方的叙述，然后大概做一下笔录。那后来你们有跟他们索取赔偿吗？因为我实际上去看还好啦，就是盖子掉下来就装回去就好啦，然后柜子倒了再把它放回去就好啦。如果经过这个例子，就是我想要问你们两位，就是如果有情侣想要租房子，你们会排斥吗？我非常的排斥，非常的排斥。最主要是情侣他感情纠纷之后，租金有时候收不到。哦，对。然后再来会打架，会破坏家具。然后那个我的门曾经被木门被打破一个洞。我想要一个我朋友跟我分享的故事，我想要跟你们分享，就是也是情侣的，就是我朋友他也是租了房子，结果住没多久之后呢，突然发现那个男生居然就是一个恐怖情人，他就开始觉得我想要摆脱这个男生，但是这个男生就一直不走，然后加上他们后面又处得不和，所以这个女生最后因为赶不走这个男生，他就跑去别的地方住，他还是要回去拿东西吧，因为他东西没有全搬，就他就回家，他就开始收行李，那男生可能在睡觉，就听到他回来的声音，他那边收，然后男生可能就问他说你要去哪里，你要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女生可能就不想理他，就说关你屁事哦，我为什么要告诉你什么之类的，结果那男生就理智线就突然断掉了，房间门就把他关起来，就不让他出去，然后刚好我们那个有那个阳台，直接就是对着楼下就开始大喊说有人在楼下吗，可以帮我报警吗，就殊不知道没有人听到，然后最后警察来了，为什么警察来了，因为男生自己报警，然后那女生就可能以为那男生是假报警，毕竟谁会自己就是把人家关在房间就真的报警，然后警察当下可能也觉得说哦，可能租屋只有这女生在租，他想说要把这男生赶出去，结果后来发现合约上面是2个人的名字，他没有办法赶，所以于是最后警察就跟那女生说，那不然我们等着你把东西就是收完，然后搬出来，然后你让这男生在这，然后我们去警察局备案，就是备那种什么家暴的，所以最后这个房子就是好像也是退租了，可是退租还是这个女生出来处理的。我就觉得有时候情侣租房，如果就是女生这时候也不愿意负责的话，那就变成房东自己要负责。如果你们遇到这样子的案例，你们会我是觉得这种东西就是感情问题啦，牵涉到感情面的问题，然后情绪控管的问题，所以我们在选房客的时候，选房客比租约还要重要，就是这样子。蛮同意的。我之前也有遇到，就是说，就是也是一对情侣啦，那可能女生的感情比较丰富，合约到期之前的前几天，她的前男朋友就是跑来她的租屋处大吼大叫的，就是要她出来面对干嘛干嘛干嘛，因为刚好他们就是不回应嘛，也没有任何交集。结果呢，那个前男友
就开始破坏我们楼梯的，很恐怖。我们楼梯有那种对外窗，他就把对外窗全部从五楼打破到二楼啦，一楼没有啦，赤手空拳的打，会流血。哇，不是每一层都是血，对，每一层都是血。你要不要叫救护车？我没有啦，他自己后来就跑了。得管他要不要叫救护车，那他自己的事情。现场就很像命案现场，你看到就是外面，就是我们的屋檐那边有碎玻璃，而且重点是碎玻璃上面还有血，窗户上面也是血，然后楼梯间也是血，很恐怖。然后重点呢，他感觉好像故意的，就是说在我们一楼的那个铁门啊，跟那个小空间上面用他那个血在那边这样一直画一直画，血书光看到就已经有点胆战心惊了，惊悚，对，有一个还蛮傻眼的，也不是租人惹的祸，那其实你也不能对他怎么样，对啊，而且他们租约也快到期了，就剩那几天。对啊，也是蛮无奈的啦。你们平常都是怎么样去挑选租客的？我是比较严谨的态度去处理这个事情。那我会请他就是识别证给我看。那我不接受名片。我的房子是在工业区旁边，所以你就是通常那个遇到的身份都是做，就是大厂里面的员工，就是金工匠。有些房东会说，哎，你养宠物，我不要。你抽烟我也不要，我只要租女生，我不租男生这样之类的。因为我觉得说，如果他本身就是生活作息不正常，或者说他本身就是你刚刚说的气质，其实第一次碰面的时候，我们可能简单交谈几句，哎，大概聊一下职业，他可能聊一下说你为什么会选我们房子之类的，那大概就可以知道说这个人就是复不复杂。我的部分的话，我会问房客几个问题啊。比如说，你为什么搬离上一个房子？哦，这个我有问。上一个房租多少钱？我要知道说我的房子合不合他的需求，我们再来详谈。对，这个我觉得蛮重要的。预算多少？对，因为有时候那个差别太大的话，是浪费两个人时间。嗯，你没有看过什么房客是表里不一的吗？他就是来的时候就很温驯的小绵羊啊，就是一副好妈妈的样子，带两个女儿。然后后来呢，就常常带一些异性朋友，因为他还在婚姻状态之下，他有给我身份证明，然后就带异性朋友在房间里面。我在交屋的时候，在整理这个房子的时候呢，我发现呢，床的抽屉，侧边的抽屉有一整盒的保险套。他的感情非常的丰富，一整盒的保险套。对，然后交屋的时候，他的男朋友呢就在旁边嘛，然后就说：“亲爱的，你帮我做什么？亲爱的，亲爱的。”我想说，我就看身份证，配偶栏有名字啊，搞不好那个是他老公啊，会不会？应该不是啦，因为他跟他老公感情不好，他有跟我讲。看得出来是。但不是啦，我跟我老公都没有在外面一直叫亲爱的啊。那如果有房客啊，他们想要跟你们说，哎，房东可不可以降一点租金给我？房东，你们都在想什么？就是很多额外成本要付啦。对啊，那很多有时候像电费啊、水费啊、瓦斯费、任何维修费，那其实都我房东收的，这个是沟通的问题啦。如果说你今天真的是因为失业或是身体有状况，或是什么意外的状况，我们都可以体谅。但是如果说因为别的房东减租，你也要减租，那我就是没办法接受这个说法。我就想说，如果有一天呢、啊，我要租房子给别人的话，我应该也会是一个蛮机车的房东，因为我一定会想要把我的房子就是装潢得很漂亮。那可能如果是我自己在住，然后我可能以后要去住大房子，那我把我原本的房子要租给别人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。啊，我怕可能他养猫会刮花我的家具啊，还是说情侣如果在里面就是吵架砸东西啊，砸坏我的家具怎么样？我觉得其实我可以站在房东的心态上去，就是体恤他们为什么他们有时候会这么挑房客。那我觉得呢，不管是房客还是房东呢，其实大家都是要互相。然后也很谢谢今天就是你们来替我们就是讲这些故事，这都是真实的案例。也希望大家都可以当一个好房客，好吗？那我们今天的访谈就差不多到这里。我是怪女生的文文，记得帮我们订。我是怪女生的文文。如果你也喜欢我们这集的访谈的话，不管是房东还是房客，都可以在我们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你们的经验。那记得帮我们订阅、分享，然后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Bye.